叫小一，现在是个大学生。没事喜欢和朋友打屁聊天，遇到无聊的课也会滑手机混学分。交作业的时候，前一天才开始做，懒懒散散的过日子，跟一般的大学生没什么两样。可是我有一个秘密，我可以看到天空不同的颜色。灰色表示今天很普通，跟平常没什么两样。黄色表示会发生特别的事，但我不知道是好是坏。有一次在高中，因为等车时看了时间而错过了站，但那辆车刚好遇上了塞车。那天搭上那班车的人都迟到了。蓝色的天空表示今天会有好事发生，所以我很喜欢蓝色。嘿，什么事？我看你没带伞，要一起吗？这生命藏着太多的惊喜，我不要假装冷漠不在意，不要一个人去折磨，一个人暖和。这世界本来就太过拥挤，我也想保持沉默不在意，专心找生活。喂，阿姨，阿姨吗？你找阿姨呀？你是谁？怎么了？阿姨，你可以过来陪陪我吗？我好害怕。好，你家里等我，我现在马上过去。喂，我是阿姨的妹妹，我叫哥哥过来。走下来，可以的。哎，不，等等，wait。耶！让你录影啊！什么鬼？来，你现在在录影啊？开始了。旁边也没什么。神经病！然后你跑过去，你们两个自拍。表情稍微亲密一点，然后这张照片留着。OK， 可以。我操，又闪退8个。什么鬼？
鬼啊！好没有？我觉得这个角度好像你有点丑啊，对不对？换个角度啊！